自阮家我是上细汉，顶面我有两个哥哥，哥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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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有一个大哥甲一个二哥，哥哥因拢爱食鸡卵糕，是单纯米粉阁有加鸡卵，毋是迄种人家鸡卵糕，是真正现行现做鸡卵糕。香甲芳芳，黄甲青青，毋是讲电话的鸡卵糕，是有人真正结实的鸡卵，才是搭搭好食鸡卵糕。听讲过浙江场无真水果，听讲都是土门去做，鸡卵糕若无掺鸡卵，食了阮当变做两个咧烧。鸡卵糕啦，毋是鸡卵糕，毋知人会学啥物上活糕。